这个海信的滚筒洗衣机三脚架断了，看一下，整个断下来。断下来以后，用户继续用，用了2次，把外筒磨漏了，底下还漏水，毛病不少啊。现在给拉回来了，换三脚架，拆解，拆完以后看看筒怎么样，看漏的严不严重，不严重的话给它修复一下，严重了就需要换筒了。我先拔下来呗。哎呀，这个好吃。哎呦我操！我操！完了，这大问题了，不换筒不行了哈。怎么了？弄多了。筒直接把它干碎了。前帘打开了，看一下这个外筒啊！我靠，这个老太太不懂啊，洗衣机坏了，筒马上就掉了，哎呀，仍然继续使用啊！把这个外筒切割的呀，啥也不是了。换筒没招了，一会儿拆开看看能不能配上。现在外筒的前盖拆下来了，就这么个样啊。里边让内筒磨的呀，马上就切断了。这是切的呀，一甩干，那么高的转速，一会儿就完蛋了。正常筒不平衡应该不起高速的，不知道他是怎么整的。这么个破塑料啊，200块钱，一点都不便宜。洗衣机才多钱呢，一个塑料200，关键还是前面，还不是整个。现在拆内筒。内筒三脚架，我估计就剩1个连的了，断了2个，要不能咣那么厉害。我说断了俩吗？这个地方断了啊，这个地方断了，就剩了1个了。应该就是这俩螺丝先断了导致的。这螺丝怎么能干折呢？还得整俩螺丝，我操，这螺丝还不好配呢。不锈钢的，轴承、水封都得换。这个桶还好点，没事，加热管也没事啊。这个洗衣机啊，是我修这么多年坏的最厉害的。现在就剩了电机和电脑板没事了。这样洗衣机要一般的用户可能就买新的了啊。这个用户年龄比较大，修，哎，花7、800也要修，没招就得修啊。这个配件先发货，不拆下来没法花呀。怕发错了，还得等3天呢。三脚架、轴承、水封都买回来了啊，等3天以后桶来了，给它换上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